您最想关心的话题 ING。这里是中央广播电台，听众朋友继续收听的节目是两岸居。那么接下来我们要透过记者的新闻笔带您了解近来为何中国大陆军事动作频频，包括战机还有军舰绕台、军事演习，同时也出现了中华民国总统府的目标，还有呢日前中国大陆庆祝中共建军90周年举行的阅兵，我们怎么样解读这些所显示的讯息，是否显示台海的情势或区域情势出现了一些变化话呢？或中国大陆有哪些用意或目的？连线中央社驻北京记者邱国强带给我们深入观察解析，非常欢迎国强，你好。主持人好，各位听众大家好。好，我想这个议题焦点大家非常的关注哦。从这个目标来说好了，如果说对我们台湾民众来观察的话，我们比较关切就是说，在日前内蒙朱日和的演训基地哦，那么出现了中华民国总统府战术建筑的这样子一个目标，其实这已经不是第一次了哦。那么再加上日前中国大陆呢在这个地方进行了阅兵，怎么样来观察中国大陆应该是没有放弃武力犯台，或它相关的军事动作所对台海情势显示的一些意义呢？应该这样说哈，中国大陆啊一直都没有放弃武力犯台的这个意图哈，那他只是说他有的时候他是隐藏的比较好，但是有的时候呢他是他的需要，尤其是他在政治上面的需要哈，他会把他的这些意图稍微的揭开一点点。那比方说朱日和基地之前就出现过这个一个类似总统府的一个模拟的建筑啊，那所以他们就在里面进行演练。那那一次呢，我相信大家记得的是这个画面是他刻意把它曝光的。那现在呢，习近平在7月30号去视察这个朱日和基地的这个演训之后，其实这个总统府的这个画面呢是在扫过去的时候带到的、扫过去的时候带到，但是是代表说不是7月30号这一场阅兵、那当然他的这个主要的目标哈、并不是台湾，台湾应该也许是他想要威吓的这个目标之一，但是至少在那一场大会上面基本上应该不会是他的这个主要的这个目标。因为哈、我们可以从7月份中共解放军的这个一连串的动作哈、来看哈，他几乎是在这个两面开工啊、东北啊、东面啊、东南面啊、西面啊，甚至还把他的这个军事存在感啊拉到非洲跟欧洲去。你这个这当然就是有他的这个造势的意味存在啊，当然有一些是一些被动的局面造成，比方说像这个北韩的这个局势，还有中印边界纠纷啊，它是一种被动的因应，但是呢它即使是被动因应，它也可以展现出这个他是在积极的御敌，然后也顺便展示出他的军力，然后对内做一些政治上的号召。特别是这个中共呢要在年底啊召开19大哈、那这个中共跟习近平都需要塑造一个万众一心然后定于一尊的这样子的一个政治象征。那所以呢你看啊，7月30号他在朱日和基地办了一个这个检阅，然后也发表了简短的讲话，大概3分钟。然后过了2天的习近平他就穿上西装，然后就到人民大会堂，就参加这个正式的庆祝大会，也发表了讲话。那这个象征意义就不言可喻了。这样子哈，您的观察就是说，中国大陆事实上呢，军事的动作呢，有对外示警，当然有对内宣示政权稳固的一个决心。那么，如果说以北韩的问题来看的话，好像美国跟中国大陆在这个问题上虽然有共识，是说要以谈判解决，不过之间这个摩擦好像还不少呢。我看到比较最新的一个讯息，就是说美国方面可能不排除要对中国大陆来施压。我觉得这个问题可以追溯到4月份在那个美国佛罗里达州举行的那个川西会哈、美国希望借由这个场合对中国大陆施压，对习近平施压，
那施压的目的就是希望他能够遏制这个北韩啊，因为我们知道这个北韩这个国家常年被国际孤立，但是中国大陆跟他呢始终保持着很密切的这个经贸往来哈，那可以说中国大陆就是北韩的这个生命线哈。那尽管呢中国大陆嘴上是说他们在帮忙执行这个联合国对北韩的这个制裁啊，甚至有一进口了一那个北韩的那个煤炭，嗯哼，但是实际上除了这些之外啊，那个中国大陆跟北韩的这个经贸往来还是很密切，嗯啊，不但很密切，而且这个数字甚至还有成长啊，这是一个。那第二个呢，中国大陆是不是有真正的实际上对这个北韩增加这个压力呢，其实是还蛮值得存疑的。因为就像我刚刚讲的，煤炭禁运哈，其实有很多的这个消息都有显示出禁止进口北韩的煤炭哈，是不是有很认真的在执行，其实是不无疑问的。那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四月份呢，这个北韩的局势啊一度很紧张，甚至一直在传说美国要去打北韩啊怎么样，后来美国也没有什么行动，然后到了五六月呢，这个局势就慢慢缓和下来了。可是进入这个七月呢，大家可以看到这个金正恩啊连续两次啊在试射这个飞弹，六月份他也试射了好几次，然后七月甚至有一次是七月二十八号的时候，甚至是在大半夜啊凌晨的时候在试射飞弹啊，基本上是很罕见的。因为他们之前试射飞弹常常是在这个拂晓时分，就是天差不多蒙蒙亮的时候在试射，或者是白天的时候在试射，在半夜的时候试射这是很少见的。那这一点的话，这让美国非常的这个恼火啊。然后美国就认为说中国大陆并没有在认真的哈制裁北韩，以至于北韩呢没有感受到这些比较大的这个压力。在这样的这个情况之下呢，北韩当然五六七月他就继续的在试射他的飞弹，然后再加上呢之前七月份举行了那个中美的对话，经济对话那实际上这是一场蛮失败的对话，因为本来双方要举行的这个会后记者会也没有举行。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呢，这些因素加起来中国大陆和美国之间的这个关系呢，可能又开始会进入一种比较倾向对抗的这样一个状态。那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呢，中国大陆你说他有可能完全不因应这个北韩这个局势吗？我想这种可能性是很低的。尽管他一直否认啦，但是就是美国的媒体有报道，韩国的媒体也有报道，他除了四月份在北韩的边境地区一带哈有在征兵之外，七月份他似乎也有征兵。那中国大陆当然是照往例是一贯的否认啦。那但是呢，他放军队在那个地方，一方面他是要直接对北韩保持一个至少形式上面的一个压力的这个状态，就是说万一有什么变局的情况之下呢，这个中共的部队可以快速的因应。比方说万一跑来了一堆难民，他可以把这些难民赶回北韩去。那如果说美国真的突然跑去攻击这个北韩的话呢，他在那边增加这个部队的这个布防，其实也有阻挡美军这样子的一个用意存在。我想这是目前呢中国大陆跟北韩之间的这个尤其是在这个东北边界上面的这样子的一个陈兵的一个状态，大致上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好，非常谢谢国强首先带给我们中国大陆面对北韩的问题的解决，那么跟美国之间关系的一些变化。那么事实上刚才我们首先呢就是谈到就是有关呢中国大陆最近的动作军事频频，那么对于台海呢不无威吓，那么台湾应该如何来正视这样的问题。国强告诉我们其实中国大陆可能有对外的压力，那么也有对内要凝聚一个万众一心的这样一个氛围。好，那么相关议题呢我们在稍后呢再请中央社驻北京记者邱国强来带给我们更深入的解析。节目稍后回来。最
敏锐的新闻嗅觉，延伸您的视野，让您听到最硬的两岸焦点。连线访问这次随团出访的央广记者王维婷。是的，今天在大陆福建平潭举办了一场两岸关系研讨会，对世界经济与亚洲会产生哪些影响呢？其中500个是感染艾滋病的孩童，那分散在广东。从政经情势分析、两岸交流观察到新闻现场之极，两岸 ING 有最多元的声音、多面向的观点以及最专业的剖析，请收听每周一到周五晚间6点到7点，由中央广播电台新闻部黄丽杰、韩启贤制作主持的《两岸 ING》。阳光翅膀打开了世界之窗，是阳光翅膀环绕着地球飞翔。这里是中央广播电台，听众朋友继续收听的节目是两岸 ING。 我们节目呢连线中央社驻北京记者邱国强，解析有关中国大陆军事动作频频到底有什么样的意图跟目的。那么除了要关注19大即将召开，可能中共呢有意呢要对国内有点交代，不过对外有诸多的压力。刚才分析的中国大陆跟美国对于北韩问题的解决，似乎呢在态度上或处理方式上呢是有不同的想法的。接下来我们要来关注中国大陆面对呢在南海议题。事实上呢，美国总统川普上任之后，大家也在关注美国是不是就此抽身，结果并不然。最新的情况呢，我们看到美国跟中国大陆在南海还是有蛮多这个争执点的。这个部分的话，是不是在中国大陆有一些评论，对于美国最近的一些动作，可以看出中美双方其实还有蛮多分歧的。这样子说哈，我想最近一次这个美国在南海执行这个所谓自由航行的任务哈，是美国的一艘驱逐舰叫做史塔芬号，而且它航行的是这个争议比较少的这个西沙群岛。西沙群岛里面有一个离越南最近的一个岛叫做中建岛。结果美国呢史塔芬号就选了这个中建岛的这个领海啊，就这样开过去。这个事情过后啊，那有一件事情蛮有趣的，就是在这个8月1号那一天呢，美国的这个第七舰队啊发表了一个声明说，这个史塔芬号上面有一个水手啊失踪了，突然失踪了。那所以呢，在这个南海上面执勤的这个美军的其他的舰艇，还有日本海上自卫队的这个舰艇啊，就加进来，一起来找这个美军的这个失踪的士兵。那结果呢，这个中国大陆网民一向是民族主义挂帅的这个中国大陆网民啊，就在网络上发了一个回应，就说不得不让我想起这个1937年卢沟桥事件。那怎么呢？卢沟桥事件呢、那当时日本方失踪，这个理由是一样的啊。变成说，这个南海这个事情会不会是这个卢沟桥2.0？卢沟桥2.0版这样的一个事件，是不是过度联想了？对对对，所以呢，这个陆媒就煞有介事的就开始，就写评论啦、然后访问专家啦，甚至做一些揣测，像这个大家知道的这个外围小报《环球时报》，又是去访问学者啊，又是写评论，那个学者就有点自大了，就说，现在的中国已经不是80年前的中国了啊，相信这个美国跟日本基本上是没有那个胆量啊再去制造一次这个卢沟桥事件，这种可能性几乎没有。然后环球时报的评论呢基本上也持这个调调。然后另外一个是中共的这个人民日报海外版的有一个微信账号叫侠客岛的，写了一篇很长篇的文章，就开始在分析这个事情，然后做出来的结论是这个事情不简单。他们是觉得说，你这个史塔芬号可能前几天才在新加坡，
怎么8月1号就开到了这个南海的海面？嗯，而且他们对照了这个第七舰队的这个声明，又觉得说，哎，这个地点就是在黄岩岛附近，更挑动他们的神经，所以他们就主张说，如果你真的是水兵失踪了，请你也通报中国方面，嗯啊，让中国方面一起来帮忙找。哇，这个变相的在宣示主权啦、啊，好、哦，然后就把这个事情就整个无限上纲到这个很高的一个层次、啊嗯嗯。那当然，这个是中国大陆媒体的惯用的一种手法。哦，然后呢，这个加上这个中国大陆的这些网民向来都是民族主义挂帅，是你碰到这种事情的时候，他们一联想起来，那就是星星之火可以燎原了。哦，对台湾呢、啊，他们常常都是用这种方式在运作的。哦，不过呢，显见就是中国大陆对于美国对于南海问题的这样的动作是不太满意的，所以呢啊，会对于一些动作呢，他们就开始有些所谓民族主义就会被撩起了哦。好，接下来呢，我们再来谈的就是有关中国大陆跟印度之间有关领土的纷争的问题。我看中国大陆外交部最近呢，对于这方面的问题呢，强调这个立场。那么整个情况是不是会越演越烈呢？那么就你的观察呢，国强？其实照我的观察啊，嗯，中国大陆跟印度他们是不是想打仗？坦白讲，他们一点都不想打仗，嗯，但是呢，他们对内对自己国家的国民啊，都必须要有一些交代，所以他们基本上现在已经有那么一点是面子之争，然后一起之争的啦、嗯。那当然，中国大陆他拿出了这个100多年前的一个条约哈、啊。拿出来做他所谓的法理上的依据、嗯、那这个冲突的这个地方我要跟各位听众对为什么会有一些争议嗯、哎，因为这个印军越界的这个地方哈、嗯、这个他越界呢那中国大陆他自称啊这个地方是他的领土、哦、那他越的这个国界呢是1890年就已经签订了的一个条约那个条约上面呢，它这个印度越界的这一段国界是中国跟印度的国界，嗯，好、啊，也就是说，中国认为，印度越界的这个地方哈、啊、是中印的国界、嗯，然后印军进入的地方是中国的领土，但是呢，印度跟不丹认为啊，印军进入的这个地方并不是中国的领土，而是不丹的领土，因为这个条约签订之后呢。在实施上面的变化，这一块地区实际上变成了中国跟不丹的一块争议的领土。嗯，那大家如果打开这个 Google Map 啊 ，Google 的这个地图上面，嗯哼，这一块地方实际上是划在不丹的这个领土里面的。嗯，但是你打开看中国大陆方面的这个地图呢，这个地方又划在中国大陆的领土里面。嗯、所以说这一块这个争议的地区呢。实际上是中国跟这个不丹的这个争议领土。当然，中国这几年由于军力比较这个强大哈，扩张的比较迅速，所以这一块地方，这个中国大陆的军队进去的这个次数是多过于不丹的军队。嗯，啊，也慢慢的，中国大陆在这一块争议领土上面啊，逐渐的这个占上风。所以中国大陆的军队才会在那边修筑道路嘛，是。然后印度军队在这种很疑惧的情况之下，就派部队过去阻止中国大陆军队来修路。嗯，啊，这个事情的起因就是这个样子，就是说这块地方呢，印度跟不丹认为这是不丹的领土，然后中国认为这是中国的领土。嗯，哎，就是争议就是这么起来，这个事情。爆发之后呢，两边就开始打了这个宣传战、外交战、媒体战。然后最新的发展是中国大陆的外交部发表了一篇很长的一个说帖，并出示了一些地图跟照片，就是证明了印度这样子的一个举动是非法的、没有根据的。如果要解决的话，必须完全的撤出这块地区再来谈。那但是呢，印度他们的反应就是。当然他是没有接受了哈、嗯，印度还没有说出正式的回应，但是他已经对印度的媒体说了，
目前这个在这块地区的这个印度军队还是有400个人，并不像中国大陆说的，哎，只剩下了40人。嗯，哎，那双方目前就有这样子的一个争执。哦，这个双方呢不想打仗，但是呢搞宣传战、媒体战，到底他们用意何在？站在中国大陆，您的观察，他可能有什么样的想法？他的这个用意是这样子，因为印度认为这块领土是不丹的。那我们知道不丹呢，虽然它是一个主权国家，但是它的这个外交跟国防基本上是掌握在印度的这个势力范围里面的哈。所以至少在外交上面，不丹是基本上是处处听命于印度的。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说，大家如果翻开这个地图上来看哈，这一块地区啊，距离印度就非常近嘛，它就在印度的边界那里。然后印度的这个国土呢，刚好在不丹那一块地方是呈现一个狭长的一个走廊。嗯，那换句话说呢，如果中国大陆把这个道路修筑到这一片争议地区，当他的部队进驻了那一带之后呢，他以后在运兵方便的情况之下，他随时可以南下进入印度的领土。啊，这块狭窄的走廊控制起来，这样的话，印度的大部分地区，它的本土就会跟它，印度东北部临近这个西藏啊、不丹啊，还有缅甸的这一大片的这个国土啊，分离开来，那对印度的战略和安全来讲是很严重的威胁，所以印度才会出手哈、来做这样子的一个所谓入侵的一个动作。嗯哼哼，所以呢，后续有关中国大陆跟印度之间对于这个领土争议会有什么样的演变呢？我想外界还是会非常关注，因为我们看到中国大陆呢最近的一个扩张势力，还有军事动作频频，到底有什么样的想法？他们应该是不会挑起战争，但是呢，有这些强硬的立场呢，我想呢也是会让区域呢显得比较紧张一些。好，我们今天非常感谢中央社驻北京记者邱国强。那么，针对近来中国大陆的军事动作频频，那么显示哪些讯息，帮我们解析的中国大陆对外呢，其实包括很多问题，对北韩呢，还有南海问题啦，还有中印之间呢，其实呢跟各国之间都有很多棘手问题要处理。中国大陆态度如何，当然对台海来讲的话，我们关注是中国大陆没有放弃武力犯台，那么这些动作又带给我们哪些警示呢？我想呢，在今天国强带给我们非常专业的解析，后续我们也会在节目当中呢持续来关注。非常谢谢国强，谢谢您。谢谢丽姐，谢谢各位听众。